Aerospace technology has over 70 years history in China. Development of the manned space program, Beidou navigation satellite system, lunar and planetary explorations, etc., showed that China has been very active in the space arena of the world. 3, 2, 1, go! Talking about significant missions in recent years, Chang'e 3, 4, and 5, etc., it is particularly encouraging that Hong Kong scientists were able to participate and contribute to the country's aerospace development. The camera pointing system mounted on the lander of Chang'e 3, the first lunar exploration mission, is the work of Professor YUNG Kai-leung and his team. Although the Moon and the Earth are 400,000 kilometers apart, with the camera pointing system, images of the Moon's surface can be captured clearly. This is the 的那個著陸器的頂部的就是在這裡這個就是那個著陸器的模型就是在這裡它可以轉啦，拍这个周围的月面的环境用来造成一个月面的模型使到那个月球车可以知道走去哪里要有危险哪里不要走这样的我就在北京这个操控中心那里就是看着它这个着陆的这样就很着陆的不过就不是说一着陆之后 就这个放心了因为着陆了之后你还要等它真正运作譬如它弹上来成功了然后就要等下一道看看它看不看到它要上去影不影到它翻回来跟不跟踪得到一步一步跟下去所以就是直到实在半夜或者凌晨之后 由这个操控中心先见到它真是拍到上来了这样才放下心头大石的。The camera pointing system received the gold medal with congratulations of the jury at the International Exhibition of Inventions of Geneva Special Edition 2022. Following the success in Chang'e 3 and Chang'e 4 missions, Professor Young and his team was able to participate in two national space missions in 2020. One is the Tianwen-1 Mars mission, developing the Mars landing surveillance camera, widely known as the Mars camera. This camera 就装在着陆器这里这个就是我们的相机了着陆了之后我们这个相机你可以看到它的镜头这么大最主要就是它的角度很阔的
拍着这个火星车的打开， 它是可以拍照和拍video的。 这个着陆器着陆了之后， 是要等7天， 拍了之后要比较长的时间 将那些相片传回来。 所以它要等到我们看到真的完全没问题了。 这架火星车呢， What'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a Mars camera and a camera on Earth? 分別很大的，光學上面的鏡頭，你要在真空的環境那裡，那些折射其他東西是不同的。 它有些玻璃是防輻射的，亦都是因為溫差很大，你在設計那裡所用的物料要大家要平衡的，不同溫差度你要保持它的聚焦的距離，你知道高溫有很多東西會膨脹，低溫的時候會縮，怎樣能夠保持呢？ 就是要很考怎样运用不同的物料的膨胀道理。如果地球的相机镜头你不会在高处掟落地下，它是要个镜头要能够抵受6200倍的地心吸力的冲击的。机身也是这样，里面的电子系统也是这样。 所以在整个设计里面，你要照顾震荡、热流、同埋最少都要能够抵御由地球去到火星个旅途中同埋降落嗰阵时嗰个宇宙射线嘅影响。3、2、1，掉落。13度分，21秒，8度6毫秒。 Another 2020 mission of Professor YUNG Kai-leung is the surface sampling and packing system on the lander of Chang'e 5. It is for automatic collection of lunar soils.接下来它每一次採樣都是成功，因為它採樣這個10幾次，你掘上來你怎知道掘下去是什麼東西，你不知道的嘛，沒有人知道的嘛，你撞著一些硬很硬的東西，你掘下去掘不到，或者整到你的東西彎了，所以我們已經照顧了這些問題了，但是上到去都沒有人知道的。 所以每一次掘我們都會看著的，看看它情況是怎樣。它放下去的時候掘出來，你轉移放下去的樣品罐的時候，放不放得正，有沒有散到其他地方。我們要看著它究竟 那個樣品罐會不會太滿，或者那些月樣呢就阻止了那個樣品罐的封裝啊，咁樣嘅起飛降落係好多震動啊、衝擊啊咁樣噶嘛。咁你唔知道啲嘢會唔會歪啊之類嘅嘢。著陸咗之後好多嘢問題嘅喎，採樣器喐唔到。 或者你個封裝系統解鎖唔到，因為個封裝系統咧係好多個動作嘅，咁差唔多即係佢行咧行成半個鐘頭，咁變咗咧每一個關環節咧，你都要保證佢真係100%冇問題嘅。所以即係我哋實在咧就係。 長時間都要看著的，成晚都沒睡的。<笑>
Professor Young's never give up attitude in pursuing science can be traced back to his days in secondary school. Here is the Southgate Wan Kun Lak Chung Hok. This is a lot of memories. When we were in school, the 所以我們就砌了舊的東西，拍回來怎樣沖呢，沒有儀器，怎樣呢，最難能可貴就是一個黑房，怎樣用黑房呢，就坐在床下底那裡，自己釘個箱，然後放玻璃，整個燈都來了，然後在裡面沖的。到中學就開始成立這個攝影學會，但是沖了， 我哋都係靠呢個喺圖書館度睇下嗰啲方便來係點樣啊，咁樣咧就係去呢個同文街嗰度啊，買啲呢個執好似執藥咁樣一樣樣咁樣執啲呢個化學品嚟溝埋佢做沖曬嘅。 With this persistence in the pursuit of science, Professor Young rose from a dark room to space. The design of space instruments takes into account the diverse environments of outer space. For example, the extreme temperatures. Weight restriction is another consideration. The materials must be thin and light, but at the same time hard enough to endure the shocks upon landing. So the challenge is immense. Space instruments are such highly complex precision instruments. How are they designed and produced? 首先咧，我哋要設計儀器咧，就要明白呢個任務佢點樣飛法啊，經過啲咩太空嘅環境啊咁樣，然之後咧就由個團隊啊，大家互相合作啦，就係做一個方案出嚟先嘅。仲要睇下究竟我哋要每一個零件啊，要用啲咩物料先可以做得到啦。咁啊， 仲有好多其他嘢嘅，咁啊最後就係點樣生產啊？我88年入嚟工業中心啦，因為89年佢哋就開始做俄羅斯太空檢測項目，咁嗰陣時已經識有用教授噶啦。咁早期咧，我喺另外一個小組啦，係工程策劃小組啦。咁主要喺佢做俄羅斯太空檢測項目咧，主要係做啲後勤嘅工作，即係幫佢訂下料啊或者其他嘢。 咁直到90年初，我轉咗去做數控機啦，同埋CAD/CAM嗰啲工作之後咧，咁我同佢團隊就即係全面去支持阿容教授喺其他太空檢測項目，特別喺數控加工方面啦。咁包括歐洲太空署嗰個獵犬一號嘅項目啦，火衛一嘅項目啦，兩個火星項目，咁跟住就一路上啊3啊、上啊4啊、上啊5啊，咁啊已經合作無間。 阿容教授係即係我成個項目嘅總指揮啦。咁佢接咗個項目之後咧，佢會做成個項目嘅設計啊、測試啊、成個策劃。咁當佢做咗個設計之後咧，我哋個團隊咧就會同佢商量下點樣將佢嘅要求能夠加工同埋製造出嚟，然後再同佢一齊做唔同嘅測試。容教授對我哋嚟講咧係一個好博學多才嘅人嚟嘅，即係除咗 佢本身係一個自動化嘅專家之外咧，佢對於好多設計啊，或者係啲新嘅零件啊，或者係啲控制嘅零件方面知識好豐富之外咧，咁啊對於天文地理佢都好清楚嘅，即係你知佢月球嘅環境啦、火星嘅環境啦，或者咧我哋睇下啲衛星裏邊，如果佢要做啲測試個外太空嘅環境咧，佢都十分了解嘅。 Back on Earth, we applied our precision engineering knowledge in robotics, such as an inline robot for water pipe inspection and repair. Our research and innovation
created impacts both in space and on our home planet. The fourth team award goes to the research team led by IR Professor YUNG Kai-leung. Professor YUNG's team applied aerospace technologies in civil use and made water pipe robots, which received an award for outstanding technology transfer. Engineering for space missions and industrial applications. Thank you, Professor YUNG, Dr. Tam, and all the team members. This award, we applied mainly for our team, because 這個是我們理工大學對我們團隊的認可來的。實際上這個獎不只是航天的，而是科技的轉移，能夠將航天的科技轉移到民航。恭喜大家，今次這個獲得這個獎，至少學校對你們的認可，能夠做到這個technology transfer。 OK，謝謝，多謝教授。有很多東西咧，佢啲特別嘅設計咧，咁我真係以前就未見過嘅。咁跟佢學十幾廿年之後咧，我都係領略到好多佢啲唔同好巧妙嘅設計咯。教授咧解決個問題速度咧就好快嘅，咁咧同埋咧佢所諗出嚟嗰啲解決方案咧。 Starting from the Chang'e 3 mission over a decade ago, Professor Wu Bo has been working closely with Professor YUNG. In space missions, Professor Wu's team is responsible for planetary landing surveillance and geomorphological analysis. 嫦娥四号任务、火星的天问一号、探测任务，那么呢，我们跟伦教授的团队都有非常多的合作啊。我们作为香港理工大学的两支团队参与国家的航天任务，印象比较深刻的事情就是啊，伦教授带领我们哈一起来申请这个香港政府的研究基金的项目，在这个准备我们这个项目申请书的过程当中。 伦教授经常召集我们大家一起来开会，来讨论啊一些技术方面的细节。印象非常深刻的是，伦教授在讨论的时候啊，对我们有些技术细节啊，他这个非常敏锐，对细节的这个把握呀啊意识不够，啊这可能跟他做这个航天仪器这种非常精密的这个设计制造可能有关系。伦教授曾经说过。 这个航天的仪器啊，不能够允许百分之一的失败的可能性，甚至99%的成功率都不够，一定要100%。咁我哋呢个计划个目标系咩呢？目标咧就系帮助学生了解太空探索对人类嘅裨益。 同埋中國空間站喺科學上嘅重要性啦，咁亦都係利用中國空間站嘅特別微重力嘅環境當中，去激發學生對呢個科技創新嘅思維。今次嘅成績咧係好鼓舞嘅，因為你諗下係中學生嚟嘅，但係咧佢唔係諗咗一樣嘢出嚟啊，咁就。 啊，求求其其擺埋，佢諗一樣嘢出嚟，真係去抄下究竟具體嘅資料係點樣樣啊？咁然之後咧，就係利用嗰啲資料嚟設計呢個嗰個實驗。From Professor Young's support to secondary school students, we can see he cares about knowledge transfer to younger generations. Ko Shui Man has been a tutee of Professor Young since 1998. After over 20 years, Ko is no longer a tutee, but a disciple of Professor Young. And Professor Young has given much inspiration to him. 教授本身很聰明，咁佢有好多新嘅idea， 未知道得唔得嘅。咁但係教授俾咗好多信心我哋，可以令到我哋即係勇往直前。
另外就是未到最後一刻他都不會放棄的，即是說他會很努力去了解很多不同的原本的原因或者個問題在哪裡先，跟著才去再知道這個問題在哪裡，用不同的方法去解決。這個是這個火星車喎，那個轆，是火星的轆，是啊，現在做到這樣，剛剛現在試著，那麼你看看這裡，我們只有影響到我人生的態度，譬如你有理想的，那你就要不斷去追求，你不知道成不成功的，但是起碼要付出和努力。在研發過程當中最犀利的或者最印象深刻的就是我們在嫦娥五號研發的階段，很緊湊啊，所有的時間最後的階段要用了17日的通宵，教授都是陪了我們一起去通宵做這個研發，成功可以去拿到嫦娥這個研發表取採樣裝置的機會。國家咧就係好多有挑戰性嘅項目嘅，佢哋會去小行星啊，去月球嘅南極啊，去火星度嘅呢個取樣返回啊。咁我哋亦都一直跟進呢啲嘢嘅，咁就有機會咧，我哋亦都會參與嘅。喺研究上邊咧冇一個最終目標嘅，研究咧就係我哋永遠都係向前。每一次做的是新的事，做完之后呢再有下一个挑战。我们希望呢就是每一次比上一次都做得好。